时间学的文化。武功结束，王心凌、钟欣桐、蔡卓妍、吴谨言、唐诗逸、张天爱的有妈场面，以903的最高浪花值获得了第一个最终胜利席。台湾卫队也首擂成功，凭一首 Beyond 的《真的爱你》，更是获得两个最终胜利席位。而郑秀妍队呢，则接连失利，在队长排位赛上使出浑身解数，甚至啊搬出了小板凳卖力唱跳，却依然得分最低。那个有实力、低调、谦逊的卡皇形象，似乎也正在一步步走向衰落。这次似乎并没有公布个人喜爱度的具体分值，但提到张歆艺排最后一位，所以郑秀妍成员不得不再次面临残酷淘汰。这位不太懂中文的队长开始还高高兴兴的以为全员没事儿，得知真相后啊，简直都快急哭了。张歆艺，我们凹凸族可能就是六个春丽吧。张歆艺说，只有二宫表演 OK 的时候赢了，其他时候啊基本都是输，但他并不气馁，并且用春丽来做比喻，向大家讲述了关于春丽的故事。这里的春丽并不是大家最熟悉的那个格斗游戏《街头霸王》中人称妹妹的角色，而是一匹叫春丽的赛马。这匹赛马最大的特点就是从来没赢过，哪怕是在他成名之后为他配置了最优秀的骑师，他也同样在11匹赛马中位列倒数第二。当然，如果仅仅只是输并不能成为传奇，春丽的传奇之处就在于他虽然一直输，但每次面对赛场都是斗志昂扬。春丽这种情绪甚至能打动观众，让大家渐渐喜欢上他，为他着迷，甚至啊，每当有他的比赛，都有世界各地观众慕名而来。后来还有人为春丽创作了歌曲歌颂他，同时呢，也是歌颂关于赛场的梦想与不服输的精神。直到他老去后，就要像其他马匹一样被屠宰时，在许多粉丝的强烈抗议和要求下，春丽在退役之后得以善终。张歆艺引用春丽的故事是为了感谢大家的厚爱，借此表明自己的态度，观众的喜爱远比输赢来得更重要。六个春丽相拥告别，就连一向坚强倔强的余文文似乎也有点绷不住了。重心转向王心凌，郑秀妍的垫底命运。从初舞台开始，节目对郑秀妍和谭维维的偏爱呀、是有目共睹的。一公结束后的个人喜爱度排名中，胜利同盟郑秀妍第一，失利同盟谭维维第一。尤其是对于郑秀妍的展示，甚至已经到了让部分网友反感的地步。有网友直呼捧人太明显。就在一公结束后，剧情开始反转了。因为王心凌男孩们的集体出现，网络热搜的压力让节目组不得不调整对策。原本不足平均线的王心凌镜头突然增多，哪怕是拼凑感十足也依然顶不住弹幕一片，我们就看王心凌。于是很快，比赛成绩、展现镜头、个人喜爱度等综合指数的格局开始慢慢转变。黄小磊、许茹芸、阿雅、胡杏儿等人先后出局， Twins 也展现出逆袭的趋势。阿萨那不紧不慢的普通话，观众啊也似乎越品越有味道。这次武功表演，王心凌组不管是动作还是道具失误都比较多。唐诗逸手中球棍提前放出了火花，且不慎脱手，而阿娇则捣鼓了好几下，仍然不见喷发。过程中部分环节甚至略显凌乱，尽管姐姐们都十分努力，但有妈炒面的风格仍和她们有些格格不入。相比王心凌这六朵金花，郑秀妍这边六个春丽的发挥呀、相对稳定许多，
尤其是队长 solo 环节的 Dangerous Woman， 头戴王冠的郑秀妍把唱跳绝活都用上了，现场观众啊也是被炸得欢声雷动，好不兴奋。最终郑秀妍还是败给了王心凌，大眠、那年夏天、宁静的海、当你三首齐出的串烧和谭维维的蛋球藤。据谭维维介绍，蛋球藤是四川自贡方言，可理解为无所谓的意思。可是曾在自贡生活满长时间的笔者啊，真没听过这三字，可有自贡的朋友来解释解释。从热捧到冷落，从默默无闻到人气巅峰，或许在娱乐圈啊，就只是转瞬之间的事儿。而关于综艺的所谓剧本走向，大概最终啊，也还得屈服于观众的喜好和热情吧。